那年你送我离开老朋友们好，这里是北海的疍家小镇。这个地方离北海银滩有1点多公里，1.5公里。整个小镇的区域面积有1.08平方公里。小镇现在有300多栋房屋为民宿宾馆，主要接待来北海避寒过冬的外地游客。因为这里离海比较近，视野宽阔，空气比较好，比较实用，房屋的价格相对便宜。每到冬季，外地游客呢都像候鸟一样的拥挤于此。小镇也就成了候鸟人的天堂和乐园。疍家是一个古老而又神秘的古城，常年工作在海上，以船为家，人称水上的吉普赛。现在疍家小镇里面有生活的有6000余口的疍家人。在的疍家人主要开发这些民宿，包括结合北海银滩的一些旅游，在做服务。疍家小镇每年的农历腊月16是疍家人的尾牙节，这一天比较热闹，整个活动要做3天3夜，共同吃，共同玩。疍家人呢也是为了提高这个知名度，也把这一天呢定为这个候鸟节。每年的候鸟节也是腊月的16。这天只要提前报名，每个人需要60块钱，就可以共同参加他们的活动，一块儿吃一块儿玩，有歌有舞。整个小镇的配套也是比较完善，包括公共停车场、公共卫生间，包括菜市场，包括等等。轻轻的石板，熟悉的街，和我们时时相守。老渡口，多少乡亲还依旧，把酒言欢，还是故乡的酒，让我醉在梦里头。老渡口，多少岁月难回首，轻轻的石板，熟悉的街，和我们时时相守。老渡口，多少乡亲还依旧，把酒言欢，还是故乡的酒。